火车上的那些奇葩事。啤酒、饮料、矿泉水、花生、瓜子、方便面，来着手一下。阿姨，这个是我位置。我和说阿姨是情侣的，你错在没去。对面的妹妹开过来，甜菩萨直接长得可看。天不是，想这叫呀！大哥，你能不能把脚伸过去一点？太臭了。有没有不出去了？快点到了，快点到了！要下车的旅客赶紧了。妹妹，我们不听不听，我帮你听。小姐，我是做里面的，你上去看。他不算这位甜菩萨遭不住啊！大姐，哦，杨梅不能偷东西哈，不能炒果子的哈。我太难了。